你是哪一个？你是我心里是我的火，哪一个可以决定你的生活？你是飞天救援，都是我最适合。但我喜欢他在台子上面唱情歌。你总会发光的发亮的发热，我恨这种习惯，一个人很快乐。想陪你在转身的那一刻，你的阳光又是那么清澈，只想陪你穿着紫色。你说爱你每一句我都记得，你身上的每天都是蓝色，就是情歌都带给我快乐。你感受是我的风格，有很多的废话说的很多。你是哪一个？你是心里是我的火，哪一个可以决定你